在年前，有一名新生儿在台北慈济医院出生之后，持续发生了腹胀、进食后呕吐，还有胎便未解的症状。经过检查之后，发现是小肠闭锁，小儿外科就紧急开刀切除了30公分发黑坏死的肠道之后，恢复状况相当的良好。医师就表示，小肠闭锁症是新生儿常见的肠阻塞疾病，必须得在48小时之内开刀，否则会有生命危险。小婴儿的肚子胀大的犹如西瓜一般，这是在台北慈济医院出生的一名新生儿。出生后，这名婴儿持续发生腹胀、进食后呕吐、活动力不佳且胎便未解的症状，经检查后发现是小肠闭锁症，因此小儿外科主任陈克奇紧急为婴儿开刀切除30公分已发黑坏死的肠道，并接通肠子后，婴儿恢复状况良好。因为我们就是推到母婴同室，那听到其他房的小朋友都哭闹得很大声，那只发现我们的小孩子怎么那么安静，还以为他很有气质这样子。对，那但是后来因为其实医护人员一直有提醒我们，就是小朋友要可能要帮他喂奶，那同时也要就是还要解24小时要解胎便。那但是因为宝宝就是24小时就是一直他都没有解胎便，所以我们会比较担心。开刀进去就是发现里面确实是小肠闭锁3B型的。而且同时有这个小肠的扭转造成缺血性的坏死，所以切了30公分以后，再把这个肠子把它重新吻合，那小朋友就可以正常的进食。而小肠闭锁症是新生儿常见的肠阻塞疾病，发生率约为1500分之1，必须在48小时内施以手术，否则将危及生命。一般来讲，你没有及早处理的话，因为小肠闭锁了以后，怕就是说一直胀，最后小肠会破裂嘛。破裂的话，就容易导致腹膜炎。腹膜炎不及早处理，会造成败血症，会有生命的危险。陈克奇主任特别指出，胎儿若有肠闭锁，准妈妈通常会有羊水过多的情形，这也是产前检查重要的线索之一。我们在比较上端的小肠闭锁比较会有羊水过多的情况，大概统计来讲有50%的情况。那可是这个案例它是在远端的小肠，那这种案例的话，通常羊水过多的情况就不是那么明显。由于肠闭锁的部位不同，症状出现的时间也不一样，阻塞的部位越靠近上端，出现呕吐的现象就越早。家长若发现新生儿出生后无法正常吸奶、呕吐、腹部持续胀气，就要及早送医检查。记者陈平、张门奇、新店采访报道。